胖的人越打呼噜，越打呼噜的人越胖。肥胖的人群颈部和咽喉周围的脂肪堆积，加上舌体肥厚，睡觉的时候肌肉松弛，气道塌陷，平躺状态下气道会明显变窄。同时呢，腹部的脂肪堆积也限制了肺部的扩张，加重了睡觉的时候呼吸困难。而因为打呼噜频繁和睡眠呼吸暂停，频繁的微觉醒会影响睾酮和生长激素的分泌，脂肪代谢异常。睡眠不足呢，降低瘦素，升高胃饥饿素，更想吃东西。长期乏氧和睡眠中断，还影响了糖代谢，增加了2型糖尿病的肥胖风险。聪明的你可能已经看出来了，这不形成闭环了吗？这怎么破呀？我们耳鼻喉医生面对肥胖的鼾症患者，一般是建议先减肥，可是呢，大部分人是张不开嘴也迈不开腿。好多人都来问降糖药辅助减肥是否适合鼾症患者的，其实是可以考虑用的。伊苏帕格鲁肽阿尔法和司美格鲁肽这类 GLP-1 受体激动剂类的降糖药是可以辅助这类肥胖人群减重的。伊苏帕格鲁肽阿尔法比司美格鲁肽半衰期更长，作用时间更持久，通过调节身体的代谢功能，提高胰岛素的敏感性，让身体更高效的利用糖分，降低血糖水平，减少脂肪的堆积。如果是能够配合合理的饮食，加上适当的运动，那就更好了。鼾症不是简单的打呼噜那么简单，长期的打鼾、睡眠呼吸暂停是可以对心脑血管带来一系列问题的系统问题。科学减重是为了自己，也是为了关注你健康的家人们。我说明白了吗？关注于大夫，我是你身边的医生朋友。